朋友们，今天给大家展示一件非常不平常的小件红釉瓷器——豇豆红。它的特殊点在于，在豇豆红上面，它又画了一幅青花画，然后进窑烧。所以的这种豇豆红呢，与康熙时代留下的件数不多，民国有。晚清、民国有不少仿的，但是带青花画的极其罕见。那么大家来看一下这个，仔细看一下它这个颜色呢。由于计算机和相机两层失真，所以你看到的颜色不一定就是它的本色。但是给一个大概的概念，它上边的图画我围着照一圈几张像。大家得到一个直观的概念，然后我们探究一下它是不是比较老的。你看看，用放大镜看它的釉，红釉部分、蓝釉部分交错地方，我们可以找到比较老的痕迹。当然，不像明代的瓷器那样的老稠。这件瓷器呢，不会是近代的。不会是近100年之内的，或者是晚清的，都不太像，因为它在釉里存在着这种白花状的这种物理变化，这也是要花很久的时间才会变成这个样子。另外这件东西呢，它的画风呢，实际上是明末的画风，比如树啊、人物的点缀啊，它是从明末到康熙间这样去画的，这种画风是这样下来的。后来的画法就不一样了，所以从这些个都成了一些个我们看它是什么时间的因素了。大家看这个，这是胎里边内胎里边的底和边的状态，它也不是特别新的东西。这是它的胎足底部，底部叫米汤底吧，有些人把它叫米汤底。它呢，这个没有款式，一般的康熙时代的东西都没有款式，后来的反而基本会有款。哪怕寄托款呢，有些人要打上款。这是比较细腻的放大它底部的局部一部分，大概周围大多如此。所以仔细看一下它底，它的底带着不少的信息，就是说我们要看它是什么年代的底很重要。另外，你看到的颜色，现在看到的是比较失真的，因为这个像探长镜的。那样子的镜头有点儿，这个光线比较特殊，好像，所以颜色不怎么反映真实。现在又变得太淡，刚才变得太红，大概看一下吧，看一下这个青花在它的这个跟这个豇豆红釉。放在一起烧，这样很罕见的东西。这是它的底部比较细腻的一个录像，所以看底的人可以仔仔细细看一下这个所谓的米汤底的微观图像是什么样的。总的感觉。这件瓷器从画风继承着明代晚期的风格，进入了过渡期，再进入康熙，然后周身的这一系列的比较老的痕迹，显示出它不会是太近代仿的，所以我的感觉它应该。是在康熙、雍正这个阶段的可能性应该说是最大的。
无论如何吧，这一个小红瓶有兰花的小瓷器还是很罕见的。它做的很小巧可爱，是可以把它叫做16吨。这个大概就是这个概念。希望你们可以欣赏，这是一件很有意思的东西，也很稀少的。谢谢大家的观看。